秋冬季节为呼吸道疾病的好发期，近期台湾地区的新冠肺炎及流感大爆发。一名男子发现诊所常常是挂号额满，让他看诊等到崩溃。文章上线后调出了不少苦主，诊所才开始看诊半小时就挂满，经常要等一个小时才看得到，甚至还有人等到睡着了导致过号。袁抛在社交平台指出，去年底就观察到家里的附近的诊所开放挂号没多久，挂号柜台就放出了看诊额满的告示牌，晚到没预约到的民众根本无法看诊。他以为这情况只会发生在大型的医疗院所，没想到诊所也爆满，让他很惊讶。袁抛说现在看诊病患多到满出来了，盛况有如卖场办大型的促销活动，大量的病患塞满了诊所，不仅医护人员忙到手软，等待候诊的人心也很累。贴文引起岛内的网友共鸣，多数人指自家附近的诊所也是天天爆满，诊所才开放挂号半小时就满额了，即使有挂号成功，等候看诊时间也是一小时起跳。其中一名网友表示，曾经在候诊间等到睡着了导致过号，又得等更久。也有人抱怨等一小时看诊5分钟。